stream 转场特效，好，来，甲摕起来食。我先煞伫个Clubhouse 遮有哪开一个房间来送即个直播。Schedule next event。读这咱遮城日志。1629年11月20日，今仔日时间是我甲设9点。set time 今仔日9点 set time。Replace, create and share。好，然后我再来开一个，直接 start event， 直接来收我的 email。Copy URL， 打去你 Clubhouse 遮 chat room， 毋是 pin link，enter URL paste add link。好 ，OK， 安尼两边拢设定好啊哈。好，安尼我要开始来读啊吼。其实我已经读过2遍啦吼。对，咱遮写日期是对1629年10月开始写起吼。所以我已经10月敢若无几工啦吼。我前2遍已经读了吼，读到11月进前24、7篇吼，伊读了啊。今仔对11月20号开始读起。读史料是安尼吼，这是足无聊的代志啊。但是我是，就是真正是无聊，当做平常时营养吼，来看即个史料吼。有兴趣的我斗阵来看。11月1629年，明世宗崇祯2年。我看我识逐项咯 ，OK 好。明世宗崇祯2年11月20日，长官 Hans Putmans 长官即就是迄当阵的台湾总督啦吼，就是荷兰人派来台湾的即个总督。顶回我有查过，即敢若是第4任的总督啊吼，虽然是1629年到1624年荷兰人来台湾才5年啦，但是这已经是第4任的即个总督吼。国下率领50个士兵航往新港吼，就是即个台湾总督普特曼斯吼，带50个士兵坐船去新港吼。为什么都要搁坐船去新港吼？因为因是伫即咱遮城嘛吼，伫安平古堡街啦吼。要去新港是台南新市吼。这敢需要坐船啊？我看觅啊吼。当然即嘛地图含迄当阵的即个地理已经差足远啦吼。但是我要看迄个方位啦吼。台湾地图 Google Maps 吼，对安
平，我今仔日网络哪遮慢？安平区这车，安平车到新市，较早叫做新港吼，新市是伫倒位啊？新市伫遮。安尼我大约约会着啦吼，伊应该是坐船行即条溪，即条是叫做啥物河啊？因为我毋是台南人吼，所以无解释。咸水溪啦吼，咸水溪入去吼，到新港一只，因为新港是伫咧台南府城的东北边嘛吼，沿即个咸水溪上迄个迄个顶，这是叫顶楼吼，上游起哩吼。会当看到吼，歹势啦！我今仔日袂记咧讲，我毋是袂记，我进前真正是袂记说讲要读书吼，结果时间临时临了要通学咯，歹势啦，无先甲大家通知，所以我今仔日嘛是临时，我本来今仔日有代志吼，临时就讲时间就用出来，我就想讲来读遮物件，就读这轻松读啦吼，免事先通知，有兴趣看对对开始读起就开始读吼。咱遮写日记，今仔日要读接线顶回读的吼，11月20号吼，今仔日要读11月20号。一开始就讲即个荷兰长官普特曼斯率领就是带领50个士兵吼，坐船去新港吼。因为我对台南无熟，所以我台南市啦，即只我无介识，我就看一下讲为虾米叫坐船去哩吼？因为应该是对即个坐船行即个咸水溪吼，往即个东北边去，到即嘛即个新市。伊要伫迄条河流找一个适当的所在来起造炮台吼，目的是要起造炮台啦吼。要创啥呢？以便向目加流员发动攻击的时阵，万一不幸拍败退兵，会当做会师之处吼。所以是，顶回咱其实有读到讲，当因一只快艇若转来到台湾的时阵吼，好 invite to speak。当一只快艇转来到台湾的时候，因就开始因就要拍算要攻击新港社甲目加流员社。目加流员是倒位煞袂记吼，晓得查一下吼。虽然讲较早捌查过，但嘛是袂记吼。目加流员社是即嘛麻豆就是麻豆社哦。敢是我记麻豆社，迄阵子就是叫麻豆社吼。目加流员社，是即嘛善化吼。善化，歹势吼，无解释搁查者。善化我较知啦吼，台南关我较有印象吼，因为我较早伫台南关试过走过吼。善化，我想讲伫咧嘉义即附近啊，哪无看？好啦，嘛是爱小查一下，莫安尼讲啊错。善化。善化伫咧新港的北边吼，新港的北边就是歹势新市的北边吼，新港是古早名啦吼，新市的北边是善化吼。所以因今仔日讲11月20要踮咧即个，因是坐船对咸水溪往东北边去新港迄甲位啊，起造一个炮台，是为着讲要北边迄个善化目加流员要攻击的时阵，万一若拍败，会当遮个回师啦吼。OK， 11月20号的日子就是安尼写尔吼，就是即两句话尔吼。我著行家啦吼，
用2只手机啊，除了 Clubhouse 直播，我阁有另外阁开迄个 Twitter 的一个 Space 遐吼。Sunny，歹势我甲你 invite 起来，好，甲你协做主持人啦吼。因为我无咧看手机啊，我拢咧看电脑吼。啊，你若要讲话，做你家己开麦讲啦吼，我无注意看吼。好，咱要来看第2天，11月21号。11月21号呢，快艇斯鲁滕河对中国吼，对希腊转来到楚地的岸边吼，转来哦，这好戏要开始演了吼。那因为顶会读着讲，因伫咧敢若是7月的时阵吼，因去互敢是新港社的人杀死60几个人嘛，所以因要报仇吼。啊，报仇就是按算讲，即只快因一只大船转来，一只船叫做斯鲁滕吼。啊，转来了，因就开始要行动啊吼。OK， 即只船11月20号已经转来吼，派去见金门的代表同船转来吼。因只船敢若是去西南，毋知福建还是厦门吼，去遐见一个金门啊，金门就是一个将军啦吼。名我无早袂记吼。金门伫迄段时间一直停留伫漳州河北边10里的泉州吼，就是迄个金门伫泉州啦吼。我讲毋是厦门吼，是伫泉州吼。因无接见阮的代表吼，代表除了甲写互金门的批交互海盗以外，即只海盗毋是 pirate 吼，海盗是海防舰队司令官吼，叫做海盗吼。金门无接见阮荷兰人的代表啦，所以阮代表是甲要写互金门的批，就交迄个海盗吼，海盗毋是迄个 pirate 海盗啦吼，是迄个。刀是道路的刀吼，海防舰队司令官吼，甲批交迄个司令官，关于因的任务，啥物消息都拢无得到吼。迄个海盗就讲，就将即张批吼转交互金门，希望转交以后，金门会伫咧近期，就是最近会当回答阮，结果如何有待时间分晓吼。所以。无讲起因要相见即代志吼。好，咱继续看11月23号。11月23号，约有230个武装的人，包括士兵甲水手吼 ，sailor 啦吼，目加留湾出发，要去按照本月17日的决议，用火甲刀来毁灭该社。因派兵出去吼，230个人迄个武装士兵吼，士兵甲即个水手吼，即寡人，等下水手台语要安怎讲啊？水手是华语咧，我查者吼，看台语大书顶有收无？叫做水夫吼，台语叫做水夫或者是船代吼，船代汉字写做船舵啦吼，船代水夫甲船代吼。有时我利用看华语文章的机会来学台语，就是讲，你若要对译的时阵，要安对译吼。啊，这种机会难得嘛，你有时你就是会晓华语，袂晓讲台语，你就是讲袂出来吼，就要靠安尼来学吼。OK， 11月23号吼。因伫咧即个月17号，咱有读过吼。17号因有决议讲要出兵啊嘛吼。啊，今仔大船转来230个武装士兵吼。即寡人伫咧隔日转来，因开始所以伊已经出发了啊，隔日转来。11月23号写隔日转来，就进前一工就已经出兵啊，就对啦吼。因杀死几个人。放火烧毁吼，该社的大部分吼，目加留湾社吼，鲜花吼，那个台南人歹势哦，恁鲜花即只伫咧将近400年前，即只叫荷兰人放火烧啊，咁要
烧到差不多咁要了去吼。阮有3、4个人伫迄场火当中受伤，只有一个快艇的斯鲁滕号的核实总管遇害死亡吼。因派230几个人受伤3、4个死一个吼。但是迄别家里原社去吼，强要去规个灭去吼。这是大代志吼。所以各位爱会记得一天吼，11月23号，1629年荷兰人干下这个啥就是人神共愤的这代志啊，这话语安尼讲啦好，这是11月23号。我这天我敢若较早捌读过吼。11月27号，咱继续看咧。11月27号，国旗吼，因就是开会国旗拢写吼。我进前即个23号的迄个注卡袂记咧看吼。23号无注卡，好，人个。27号，国旗注卡写讲正确日期是1629年11月26日吼，所以其实是前一天的代志吼。国旗讲啥物？讲长官普特曼斯阁下要率领迄寡快艇 Texel 号，这是另外一只船吼，以及斯鲁滕号，甲随时会对希腊转来的 Donberg 号吼，因这3只船，在约几担护照吼，这几担无这写点吼，因为可能是因写已经看袂清啊吼。因要载几担护照，佮50担树木，毋知啥物叫做树木吼。佮几担橡牙以及现款480里尔，real 啦吼，就是里尔吼。这是因迄当阵的西班牙是荷兰人印的即个钱的单位吼。我记是叫做 real 的款吼。我嘛毋知要安怎发音啦吼，我就念 real， 伊是写 Realen van Acten， 好，无重要啦吼，伊就是要炸现款480里尔，前往希腊要去用来交易希腊的货物，上前请参阅附件在此的国语录 A 的第几页吼，原档是空白。算甲第几页漏交去无写着吼。11月27号，好，那我要继续看11月28号是11月28号是11个月最后一天的日期吼。OK， 11月28号写甲落长吼，咱来看发生啥物代志。11月28号，快艇 Donberg， 佮会记得昨讲迄前一天迄3只船，其中第3只就是Donberg吼，要载货物的嘛吼。Donberg对希腊转来到此地吼，该船为着要装载石头，捌伫个片湖停泊吼，这应该是泊啦吼，我记得是泊。停泊，我看一下监理点安怎读吼，监理点。吼，读泊，歹势声调读毋对去，爱读泊，停泊。OK，Donberg 号吼，因为要载石头，捌伫个片湖停泊。我咧以为是片湖迄石头，大家知啦吼。我袂记得叫啥名吼，就是一捧迄石头有一捧一捧的透气迄种，用来起厝袂歹吼。今仔日长官普特曼斯阁下由大约50个士兵陪伴前往新港，要去大坎再做一个房屋的所在，就是要去遐勘查啦吼，要搁起一间厝的所在吼，并且要伫咧距离该厝约15分钟路程的河边，大坎可以建造一个碉堡的地点吼。这个大坎我是直接读空珠碑啦吼，踏坎啦吼，
即个坎里我毋知我读发音对无，我查一下吼，坎查的即个坎里，吼我读毋对，歹势吼，是读做坎查吼，坎查。大你大词典有即个词吼，坎查、坎文、坎明、坎验、坎问、坎地吼，坎地就是临检查土地啦吼，坎问就是新闻吼。临检查就是勘验吼，所以勘查，所以拄则讲打勘吼，第三声勘，打勘，歹势打勘吼，勘是第二声是变调，是刻伫头前则读做勘吼，勘问勘查，但是怎打勘吼 ？OK， 咱即个张歌普特曼斯吼，诚骨力啦吼，已经搁招50兵要去新港遐，要去打勘一个会当起做一个碉堡的所在吼。作为我方人员，伫个必须逃离新港的时阵，会当回师的所在吼，所以因做代志，我那算有按算讲，若今仔日若有按算退路的就对啦吼。若拍牌要安怎退吼？拢即个荷兰人吼做代志，我那算诚照起工。该张歌阁下主张牧师Georgius Candidius 吼，咱伫个人家城日记第一道看到即个牧师的名吼 ，Georgius Candidius 即个名，各位绝对爱记牢的吼，因为即个牧师足重要，伊是伫荷兰时代传教一个足认真的牧师吼。会当讲荷兰人伫个台湾的38年前10多年的即个传教，和即个位牧师的宣教的做法有足密切的关系，整个是受伊的影响吼。迄个伊的宣教方式，等下我所知会当伫遮先直接甲你讲吼。前后期头前期就是较，你若以即卖的即个基督教宣教方式来讲，就是讲吼较要安怎讲，较民俗化啦吼，较袂基本教义，毋是基本教义派迄种的，就是你一定爱照经典，安尼袂使一字都袂当差吼。伊毋是，伊是较民俗化，就是讲较注重在地文化。所以伊会根据在地文化、在地风俗、在地各种情形来调整伊要做宣教的方式、做宣教要讲道的内容即方面。所以其实伊的宣教方式，当然你只要你是在地化，你是较亲民，你是较民俗化，你较愿意接近即个在地的人的心嘛，所以你的宣教的速度会较紧吼。所以这就是前10多年荷兰人宣教的头前的即个做法，大概是安尼，和即个牧师真重要的关系哦。即个我所知影，其实因一开始派牧师来是为着要照顾迄当阵的荷兰人嘛吼。荷兰人伫即只因逐礼拜需要做礼拜嘛，礼拜你爱有人讲道嘛吼。所以前开始来即个康迪迪的牧师，其实因东印度公司派即个牧师来，佮薪水啊是领公司的薪水吼。是要照顾即寡荷兰人，但是坎迪迪是搁较愿意，伊搁较对平埔反颠倒搁较有兴趣，去宣教，去新港社啦，去马加利湾社，伊颠倒较有兴趣去遐去宣教吼，所以本来应该留在即个城内底吼，照顾一寡人，颠倒一定啊一日到晚拢走伫外口吼。OK， 好，即个牧师我甲各位介绍一下吼。有注脚咱来看一下注脚写啥物吼。讲 Georgius Candidius Potts， 伊是 Potts 的库加人吼，即种是应该是荷兰人的荷兰的地名吼，我白念吼。1623年出航吼，1624年是台湾荷兰人来台湾嘛，所以1623年伊就离开荷兰吼。当然迄当时伊若是。当然毋是直接来到台湾啦，伊绝对是迄当时是去巴达米亚吼，1625年伊伫个 Ternate 叫做汉语写千纳地吼担任牧师，我毋知即个所在伫倒位吼，应该是伫个印尼啊吼。甲张歌 Lefebvre 曲语吼，即华语啦，就是含义冤家啦吼，袂合两个袂合啦吼。我看即个曲语的即个甘字典安怎写吼，就是你若要读孔子笔曲语这两字要安怎读啦吼。曲语大家知无？就是喙齿的齿边仔一个而且甲一个无爱无私迄个无吼。
这华语也晓读，台语袂晓读啦吼，因为咱都毋捌读过台语学校。曲是读做做还是主两个音吼？我相信一个是读册音，一个是白话音啦吼，一个是做，一个是主。看起来主是读册音啦吼，做是白话音吼，乌较无接近即个切即个嘛吼。左记的做哦 ，OK， 所以左记的做嘛是安尼读嘛吼，所以是做。啊，另外迄个读册音叫做主吼，做。你若会记个左记的做就对啊，因为字形相款嘛，其实边无共尔。这是较早有读过汉学的台湾人吼，因看到汉字其实嘛定定会用摇的吼，边是读啥物都毋捌读过，都用读边啊，但是有时读毋对去啊，因为你无去查字典、书典哦。古早汉学我讲的是讲无即个无即个教会罗马尼进前，因要查书典要查，嘛是有书典通好查吼。有一本叫做《瑞音宝鉴》。会阴宝鉴，会是词汇迄个会吼，瑞音宝鉴，大家读做瑞音宝鉴吼，迄种伊就是用切音的，甲你写切讲啊，即字安怎读，迄字安怎读吼，所以嘛迄当中嘛是有字典有书典通现的啦吼。OK， 啊，但是一般台湾人你若无字典、无书典、无瑞音宝鉴伫手头，你就是有边读边没边读中间嘛，这一般基本上原则就是安尼。啊，所以就一寡词毋对去，一直毋对到即嘛吼。比如讲寂寞、寂寞，大家拢读做寂寞，毋对吼。闪避叫做闪避吼，毋是闪避吼，毋对吼。读避迄拢是有边读边没边读中间读毋对去吼。对日本时代就已经毋对到即嘛吼。啊，搁啥物？啊，我临时想到这两个尔吼，我若搁有想到再甲各位讲啦吼，就是讲尽量读对啦吼，啊，你毋知无法度，知的人就读对吼。闪避吼，寂寞吼，迄寂寞已经透过歌词已经全世界拢读做寂寞去啊吼。OK， 好，曲语吼，搁另外一字，头一字是做嘛吼，第二字是语。我先煞甲各位推荐一个，我这两天咧听的一个 podcast 吼。我无拄好甲跳对迄个 full screen 去吼。迄个先煞甲各位推荐一个 podcast， 我这两天咧听吼，叫做台湾人台湾事吼。台湾人台湾事。伊拢用台语发音，啊，迄个主讲的人是一位女士啦，吼，我毋知伊号数，啊，伊伫迄个 podcast 用的名叫做 Hannah 妈 ，HENA， Hannah 的妈妈 ，Hannah 妈吼，我毋知是毋是因查某囝，是因后生的名叫做 Hannah 吼 ，Hannah 妈。OK， 有兴趣你再家己去查吼，啊，我发现伊其实伊伫咧所有的迄个平台吼，拢听会到哈，不管是伫咧 Facebook、伫 Spotify、伫 Google 的 Podcast、Apple 啥物拢有吼，你家己去查。台湾人台湾事吼，伊用台语讲的吼，所以你若有兴趣学台语，这足好机会。好，曲语吼，我即马要读第二字吼，第二字是两个音，相反两个音，一个是牛，一个是鹅，哦，曲语是华语嘛吼，是冤家的意思吼。我希望我无读毋对啦，我较早学的。结果我菊语啦吼，歹势是菊语啦吼。结果我华语嘛读毋对去吼。菊语吼，啊拄则咱讲菊读做做还是主，啊即嘛语呢？语读做牛啊是鹅吼。鹅就是有边读边没边读旁边嘛，就是读鹅嘛，所以你若无法度记掉迄个牛即个音，至少你爱记掉即个鹅嘛吼。鹅，所以是我相信鹅才是白话音啦吼，牛应该是读字音啦吼。为虾米呢？我嘛毋知吼，这是我到即嘛阁毋知影讲读字音甲白话音吼，即要去倒一本书典查，因为我从来捌看过书典有专门描写讲哦，这是读册音，这是白话音安尼。好，但是安尼讲啦，就是读册音较接近
读册音就会较接近你即马华语的读法，啊，白话音就含华语的读法差别足大。即就是为什么我拄则大约去摇讲，这应该是白话音，迄是读册音吼。因为读册音基本上就是全世界 universal 通行的。为什么？你即个读法吼，就是伫日文、伫韩国文、韩国文啊，或者是越南人，不管是越南人、韩国人、日本人，还是其他人，因咧读每一个汉字时阵，我拢有一个读册音，读的音大约啊差不多是应该是相款的啦吼，应该一模一样，但是总是有差别啦吼。这就是为什么我讲华语内底的读法，大约啊应该是就是读册音吼。若差足多，迄绝对是白话音吼。这以后拄着，咱再来看吼，再来讲吼。所以即嘛即个语，我认为是读册音，我是白话音，吼，我就是旁边迄个无爱无事，有一个我的音，有一个我的迄个汉字嘛，所以读做我吼，你会记得即个我。所以是左我吼，左甲我吼，举语就是左我吼。孔子伯爱也要读啦吼，因为你才有法度讲看着汉字，你就读会出音来，较袂甲互人甲你笑。我感觉迄个华语人上爱甲你笑，就是你袂晓读，当然嘛袂晓读，你是对一个人捌读过台语学校，你若无迄个机会，你绝对着要像我安尼拄着一字学一字嘛吼。我50几岁，我拄着一字学一字。我当我读个20年，我绝对逐字拢会晓吼。当然，我50记忆无遮好啊。我意思就是讲，我若对7、8岁就开始即种学法，哪有可能我对一字我台语音读袂出来？无可能嘛吼。这敢是我毋对？毋是，这绝对毋是我毋对，这是整个体制毋对，这是政府的，这是阮老爸老母摕钱去互学校甲我教歹去，因为从来毋捌教我讲即个音要安怎读吼。好啦，讲这心内有趣啦，莫讲。好，咱一字就学到即嘛，牵拖遮久吼。左我、举语吼，为什么读到车来呢？因为拄则读甲讲，迄个牧师吼，即个牧师 Candidius 吼，伊含伊的长官 Lefebvre 左我吼，就是两个冤家啦吼。所以伊伫1626年被车牵转去巴达维亚，伊本来伫个Ternate 千那地，我查一下这个是什么所在吼。Google Map 查一下，开一个新的 map， 台南遐老的。我连即个牧师伊的形状我都有兴趣啦吼。毋知是菲律宾，我看 Ternate 有意大利、印尼印尼有啦吼，安尼应该是印尼啦，因为无可能走去菲律宾，因为印尼才是荷兰的殖民地。歹势吼 ，Ternate 是伫印尼，这什么岛啊？一粒小岛，我嘛毋知这什么，这叫什么岛哦？伫个巴布亚、纽几内亚甲即个汶莱这两粒岛中这只几啊粒岛，这其中一个小岛遮吼 ，Ternate 吼，所以伊一开始去用派去遐做牧师，伫遐含伊的长官冤家，所以1626年就被车牵转来巴达维亚，1627年到1632年吼，安尼几年5年。伫咧台湾担任牧师，所以伊是1624年荷兰人来，但是第一个牧师派伊来的时阵，已经是3年后的代志啊！吼，1627年，伫巴达维亚8个月了后，伫1633年佫转来台湾，所以伊1632年9月结束，但是1633年又佫转来台湾，经过再到第4年1637年才转去荷兰。1641年过来亚洲，可能就无来台湾了吼。1641年，因为1642年台湾就变成伫荷兰人就离开啊嘛，所以应该是无过来啊。
但是伊伫台湾头前5年后壁，差不多4年，差不多9年的时间嘛，吼。OK， 伊伫1647年4月过身，吼。伊1641年过来亚洲的时，伫巴拿比亚做牧师以及拉丁语学校校长。1647年4月的时阵过身，吼。哇，安尼应该是足少年的过身啊，1647年。OK， 我毋知伊足少年过身，吼。Georgius Candidius 伊的名其实伫台湾有留落来，就是各位可能知影日月潭。日月潭较早伫西洋的历史内底记载，吼，叫做 Lake Candidius， 就是用伊的名。所以呢，你若去查这个 Lake Candidius， 其实就是日月潭，而且你可能会当咧 Google 会当找着，吼。会当找着吼，我捌去查过，真正找着，就是 Lake Candidius。你若去看地图，就是日月潭吼。Lake Candidius 这个名是谁号的？是甘伟林牧师号的，我会记得是安尼吼，就是要纪念这个牧师，所以伊甲这个日月潭的这个英文名叫做Lake Candidius。吼，迄当找着，我感觉足感动的，就是哇，我阁会当用这个名，阁伫咧网络世界阁查会着，我即马看会着的，我即久当然足久毋捌去查即个名吼。Lake Candidius， 好，歹势吼，阁查会着吼，可能是主要是因为即马英文的维基百科有写吼，你若去查英文的维基百科Salmon Lake 吼，伊就写讲 The lake was called Lake Candidius in the past 吼，所以即个名其实。搁查会着，伫网络世界搁看会着吼。这是中文网站，我看着拢是中文网站的吼资料。我较早是伫咧一个英文网站看着吼，看着写讲 Lake Candidius 啊，我看伊附的地图一看，就是就是确实就是台湾的日月潭吼。OK， 所以即个甘牧师吼。伫即嘛，伫台湾的汉字的即个甘牧师的名是翻做甘志士，吼，这是其中一个翻译啦。当然，伊当然嘛无汉字名，因为迄当阵汉字是无伫台湾通用的吼，所以即个汉字名是后来人，咱即嘛人翻译的时阵用的吼。甘志士吼，地理世界的志士吼，甘这是其中一种翻译法啦，佫有足多你家己去查啦吼。Candidius 吼，有诶是什么Candy 什么有诶吼。OK， 即个牧师我伫遮讲啊遮久吼，11月28号吼，才看还袂一半，讲啊普特曼斯阁下主张讲牧师 George Candidius 吼，爱像伫战争以前迄款吼，佮含几个士兵斗阵去驻在新港吼。你看，所以伊伫咧进前就已经住在伫新港啊，即个牧师都一定去伫咧新港吼。其实是新港人对伊足信任啦吼，所以即个总督讲啊，你啊像战争进前相款，你原来爱去遐住在新港，伫咧当地居民当中传播基督教，也希望马加流湾甲麻豆居民的情绪，经过即场战争会当更加稳定落来。并且会当归向阮吼。事实上，因已经向阮表示讲要安怎做吼，已经着导航啊嘛吼。麻豆人已经由因的议会派2个西那人来向阮请求和好吼，甲阮求和就对啦吼。这才有一个附件吼 FO391吼，可能就是迄个2个西那人所查来即个求和的即个物件吼，而且目加流湾人也已经请新港人炸因上好的武器来交互阮，作为阮已经践行因制服因的即个表征吼，就是导航就对啦，甲武器炸来讲，我导航吼，因此将来也愿意承认阮是因的主人。阮是因的主人，愿意服从阮的统治吼。譬如讲，即个人吼，我古则讲读册音，人就是人，主人就是人就是读册音嘛吼。你行到
东亚任何所在即个读册因拢读做人啦吼，日本人嘛读做人吼，人忍吼，因读做人生，因读做人忍吼，个啥？外国人吼，外国人吼，伊嘛是拢读册因拢读做人嘛吼，华语嘛是读做人嘛吼，所以我为虾米看了即个我看了人即个音，我就知影讲伊读册音。看了人即个音，我就讲伊是白话，因为平常时咱讲白话时，会讲主人，袂讲主白话啦吼，会讲主人啦，主人较安尼讲啦吼。我拄则这是拄了即个题，甲各位小分享一下吼，要安怎判断读册音甲即个白话音啦吼。OK， 将来的原意承认讲，阮是因的主人吼。原意服从阮，就是顺探阮，服从就是台语讲顺探。原意顺探阮的统治吼。所以你看，11月23号是历史上今仔日最重要的一天吼。因是荷兰人等于是甲即个马加利湾社、毛豆社这两个即个讲起来是真搞怪的两个社。这是对荷兰人的角度来看吼，就是真搞怪的两个社。对原住民的角度来看，就是勇敢抵抗迄个荷兰人统治上激烈的两个社，而且是去用另外差不多是用叫灭社去吼。过当日，该长官阁下岁领全部随从转来到厝地吼。伊就是过当日，应该嘛是阁是可能是28号，我毋知是27号、8号吼。长官就是甲所有兵阁带转来厝地我毋知是啥物所在。伊捌受到当地居民照因的迄个风俗来温群款待，也捌打砍了要起造房屋甲碉堡的地点。这是前2天有讲。这今日头前有讲伊要去打砍，要起碉堡，要起厝啦吼。怀疑就是为着要万一建书的时阵会当遐毁书的所在吼。既然都已经建赢，为什么又要起做这吼？11月28号写啊落长吼。但是我搁家己搁落体搁加看加讲一寡有诶无诶代志伫内底吼。9:35分，我即马才讲半点钟尔。我想讲我已经讲到要1点钟去啊。我看一下我手机是毋是拢正常？好 ，OK， 好。11月28号是11月的最后一篇，搁煞咱看后一个月吼。后一个月要安怎？后一个月12月2号吼。12月开始日期就写就差不多就条文了吼，逐工就差不多拢有吼。至少逐礼拜拢有几啊工吼。12月2号写真长吼，咱来看，我看的是写一寡含建楼的迄个合约有关系吼，咱来看。12月2号，这是1629年明书中崇祯2年吼，1629年是荷兰人来台湾的第5、26、27、28、29第5年啊吼。因为1624年来吼，第5年12月2号。马加利湾社甲麻豆社的居民来新港社吼 ，OK， 对遐派代表来长官阁下请求吼，所以新港社等于是对，我较早读过的印象嘛是，就是新港社含荷兰人其实是较优先啦吼，因较斗阵了较相处了较好马加利湾甲麻豆吼是定咧含荷兰人去战争的吼，所以经过即道的战争，12月23号即道战争吼，马加利湾社甲麻豆社应该是拢无法度搁继续含苦啊吼，应该是到遮就结束吼。OK， 因对遐派代表来向长官阁下请求，互因自由无受迫害来台湾见长官阁下吼，互因自由地不受迫害地吼，就是互因会当自由无受迫害来。台湾，即只台湾意思是台南府城吼，见长官阁下吼，以便订定合约等等。即个地理我是家己学白读的，我看卖吼，订定合约地吼。
两个音吼，一个是地，一个是体吼。我毋知影是高破音的，高破音就是破音字啦，敢若可能是高破音尔吼。破音字一个地，一个体，但是意思拢相款，所以这可能无，就是高破音应该是无共意思啦吼。这意思拢共款，安尼可能就是一个白话音，一个读写音吼。地可能是读写音，体是白话音吼。我理解。所以缔结条约就是缔结或者是缔结条约吼。小说有台语啦吼。我开上做嘢啊，开到啥物记吼？以便缔定合约等等吼，就是巴加利湾社含毛豆社已经去互荷兰人拍甲稀咧咧吼，已经无力反抗啊，因就讲啊，拜托诶，互阮会当自由吼，莫互阮甲阮处罚就对啦，吼，阮会当来见一下长官阁下来缔定合约，吼，来含恁签约吼。长官阁下同意因即个请求，并且派牧师吼 candidates 去带因来吼。因来到即个所在，因来到厝地诶时阵，像欢迎朋友安尼，明步唱手，鸣枪三响。OK， 芭比你捌吼？芭比歹势，我无通知啦。其实我一两工袂记咧打迄个，袂记咧打讲要开课啊，所以我就无法度开。啊，今仔日其实我嘛本来嘛无法度开吼，因为我本来我要载阮查某囝去一个音乐会，啊，临时又到你要使遐去，我就无再去吼。所以今仔日其实是临时我决定要开啊，我就是讲我读迄个日韩写日记吼。啊，毋过我头前讲了足精彩吼，啊，所以你若有兴趣，你再去听录音吼。精彩就是讲内底有历史。有台语的一寡词吼，音吼。历史就是我介绍荷兰人派来第一个牧师吼，即个牧师足重要，所以我特别甲我所知影伫遮小讲一下安尼吼。好，读到遮12月2号，伊讲就是派牧师去甲巴加利湾社甲毛豆社吼拍败即两个社代表甲带来吼，而且。然后敢若你欢迎朋友安尼，就是鸣枪三响吼，对迄个拍三响安尼吼。经过互相讨论了后，提出以下条款，令其遵守吼，就是签合约啊，就对啦吼。如此会当获得并且享受阮的友谊吼，就是你若照安尼做，阮就甲你当做朋友啦吼。第3条呢，毋是3条吼，6条吼，咱来看这6条。第一，因必须要规行被因谋杀时夺去的5方人员的所有的头壳甲即个骸骨吼，就是你甲阮摕去的迄个头壳甲即个骨头啥拢爱还阮吼，这第一。第二，因必须规行，互因谋杀时。夺去的5方人员的所有的武器，武器啊，你甲阮抢的武器啊，摕倒来。第三，因必须每一年献出感恩的礼物，就是恁逐年献礼物啦，就是进贡啦，第四，马加利湾的中国人头家，马加利湾的西那人头家，有一个专有的名词叫做卡贝萨，我来看一下注卡卡贝萨，结果无，有卡贝萨是葡萄牙语讲头壳的意思啦，叫做卡贝萨吼。即位是指首领，就是头目的意思吼。啊，咱是伫遮翻译，伊是用台湾的方式称做头家啦吼。所以马加利湾的西那头家吼，名叫做马加利湾的西那头家，西那头目。这安怎写我看无吼，马加利湾是并无写，为什么是西那头家吼？名叫做何以志吼，名叫做何以志吼，何以志，并且被认定为造成这场大冲突的大煽动者吼，所以这人该死啊吼。
但是伊无讲要处罚啥，伊敢若讲即个人等于是定罪啦吼，即个人是主谋吼。即个模拟我是毋是都读着啊吼？谋害谋杀头前叫做模拟，我看一下甘字典读音，我记诶是谋啦吼，谋。谋对吼，谋杀、谋害、张中谋吼，张忠谋嘛，张中谋吼，谋 BO 吼 BOO 啦吼，第五声谋。议论拍算设计心内想看如假无无事吼，这是白话甘字典所写的规则吼。我看一下大字典有收啥物事。有泉州腔读做庙吼，庙假庙嘛吼，所以我相信各位嘛捌听过庙啦吼。较早台语的主流腔其实是泉州腔吼，所以即个庙里我相信各位捌听过老一文的读过吼。无事无吼，无财害命，无业无害，无利，无杀，无事吼。OK， 无。含迄个马道迄个无相款，读做无吼。马道就是无啊啦吼。我读到倒位去吼？好，无，因为即个无字拄则第一条、第二条拢有即个无字嘛吼。无杀，去互因无杀是夺去的五方人员的啥物吼？拢无啊，即只是第五条，因必须告诉甲五方必因无杀当顶人数的青年人，照巴达米亚总督阁下意见处置哦。就是你台湾偌济人，你得交出偌济人互阮就对了吼，少年人吼，而且是讲是爱青年人吼。啊，遵照巴达米亚阁下的意见处置吼。要安怎处置呢？咱看第六条，因必须派出甲五方人员去因国社相等人数的任职。就像以早阮住伫新港时安尼，以便五方人员会当平安伫遐来踮遐来往。就是恁派，阮派偌济人去你遐吼，你着爱派偌济人来我遮做任职就对啦吼。较早意思是讲，较早含新港人就是安尼咧交往诶，就是有一寡任职留踮我遮，啊，阮派一寡人去你遐吼，安尼。好，即六条。讲你顶头即六条若做会到，就是好朋友啊吼。啊，应该嘛袂讲歹做啦吼。看来是拢 OK。对上述各项应答应遵守下列的项目。第一，应答应3条，然后第二是要规行被因谋杀的时夺去五方人员的所有头壳甲遐甲即个骸骨吼。第二是规行被因谋杀时夺去的五方人员的所有的武器吼。第三，因每年会献出感恩的礼物吼。啊，但是第四、第五无答应就对啦吼。我毋知影伊无写吼。第四、第五、第六无，就派任职这方面敢若拢无写着。第二，其他各项无法达成协议哦，真正是无法度吼。长官阁下因为拍算早日出发前往希腊，所以就甲即寡项目延期到伊转来再佫讲。附件 FO391会当互因伫即段期间有够额的时间通去讨论即寡事项就对了吼。因伫暗时离开，答应讲会因的议会报告即寡代志，并且伫长官对希腊转来时阵会马上会立刻过来取地来回报就对啦吼。好，这是因的伫11月23号迄场战争了后，伫马道社甲麦加利湾社差不多叫，伊是无讲马道社，敢若讲麦加利湾社强要灭社去吼，放好规个拢烧去吼。所战后即个结果就是伫遮吼，伫12月2号伫遮拢记啊足清楚吼。
所以你若看即个荷兰人所留落来即个历史的资料吼，其实足详细啦吼。你会当伫内底学着足侪伫个400年前所发生的代志吼。你无一定爱去看人所写的荷兰人，迄变成是用第二手的资料、第二手的解说吼。你第一手，当然这嘛是二手，因为这是中文翻译的吼。你若真正要看第一手，是你去学迄个古早荷兰文，就会当看着吼。但是咱无迄个时间嘛，无咱无会在调吼。OK， 12月2号吼，其实我读这几工吼，心内感触足深吼。荷兰人来到台湾，其实含在地的即个平埔族的即个冲突吼，其实是足严重的吼。其中可能有各位的亲情，或者是恁的祖先伫因的故事吼，当然强太死的，无啥物后裔伫留落来啦吼。但是总是伊是较早吼，咱伫台湾即块土地吼，含恁各位徛起共一个所在的祖先吼。12月3号，1629年12月3号2纸尔，咱来甲读过吼。张瓜阁下坐就是落船啦吼，落对只船呢停泊伫港外的快艇 Texel 号 ，Texel 是 Texel 吼 ，Texel 号用旁启程前往希腊，快艇 Domberg 号和 Sluton 号驶出港外以后，就要马上军队前往希腊，所以除了 Texel 号，还有另外2只船吼，等于3只船吼出发去希腊吼，是无讲要去创啥啦吼，但是咱后壁可能会读到吼。9点过50分，我搁读10分钟吼。我感觉今仔日我读甲足忝的吼，因为我拄则用足侪时间去用足侪气力去解说拄则讲的迄寡代志吼。有兴趣你再去听录音，你若无听到吼。12月4号，先煞讲者，今仔日是我食拜三，明仔载拜4，明仔载我会使读吼，所以我明仔载咱来读煞接要读啥，我煞袂记，敢若是读迄个歌谣，谈歌谣。过来就是我遮的拜5暗，等于是台湾的拜6早起。我即个拜5暗，我拄好有用吼，因为我另外一个课学生甲我请假吼，所以我会当来读书。我遮拜5暗会使读书，而且一般我是读2点钟，但是是台湾的拜6早起的早起时吼，我毋知方便无？到新巴比你再看你若方便再甲我讲吼，咱会使拜6早起我。绝对方便的啊！安尼吼，你方便，方便，安尼我就来读吼。好 ，OK， 好。安尼就是2点钟，可能就是1点钟读迄个教育广播，1点钟读迄个叫啥企业内壁学会啦吼，可能啦吼。好，咱继续看12月4号吼，嘛是2纸吼。伫咧台湾北方约毋知几海里的所在吼，抛苗停泊，我希望我无读毋对吼，抛锚迄个锚，我记是读做苗吼。咱搁继续查一下吼，查一下甘字典，看一下即个毛字吼。各位请代念讲，我已经吼，即个有好数吼，头脑无遮好吼。所以我定定一个字查字典来查字典来查10遍10外遍20遍，可能都捌查过吼。一个字直直看，莫讲是这较早我读英语嘛是安尼吼，英文迄个查一遍拍一个勾仔，顶头勾仔拍几啊遍安尼，表示我查几啊遍啊，嘛是佫袂记吼。OK， 好，迄是较早，即嘛佫较免讲啊吼。好，抛锚的锚是2个音吼，一个叫做苗，一个叫做麻吼，所以我相信苗是读字音，麻是读白话音吼。所以抛麻吼，就是抛锚吼，抛麻。OK， 但是我相信大家毋是安尼讲啊，我这是空字白啦吼，我查一下抛锚的台语的读法是安怎讲吼？
无看到。但你伫无收抛锚即个事吼，就是较早无即种讲法。我来查一下找台语。对应华文 ，Embry 有写吼 ，Embry 1973年 Embry 书店大英书店 Embry 是大英书店吼，伊写胖裤，这敢是日文啊？胖裤 ，have a puncture 吼，对是 puncture 嘛 ，have a puncture or blow out。Japanese 这应该是粉啊 ，PHON 啦，什么意思？就是 Japanese 的发音 for puncture 啦，叫做胖裤哈。puncture 这个英文恁捌学过？我捌学过呢，我查一下 puncture。puncture P-U-N-C-T-U-R-E 哦。puncture when you puncture something, you make a hole in it. 什么意思？拍一个坑嘛哈。Stick a pin in a balloon, and you will not only make kids cry, you will also puncture the balloon. 你会甲规矩弄破哈。puncture 就是用针去插啦哈。讲起来这个字我捌学过啊哈。puncture OK， 但是 puncture 为什么有拍麻的迄个意思？为什么抛锚的迄个意思呢？我继续看哈。Use the verb puncture to describe poking a sharp object into something。你甲迄个尖尖的物件甲插入去什么物件，叫做 puncture。You can call the hole you've made a puncture。你会使叫迄个坑叫做 puncture as well。Get a big enough puncture in your car tire, and you will need to call for help. 你若车轮壳去插一坑叫大坑，你就要打电话叫人来甲你吊车吼。In Latin， 拉丁文内底讲 puncture means to prick or pierce. The hardest thing about puncture is knowing how to spell it. Remember that there's a C in the middle, and you'll probably get it right. 看几部嘛无抛锚的意思啊。我查一个别本书店吼，这是我咧学英语定啊的学法，就是安尼啦吼。基本上就是即个模式尔吼。我会去查迄个 vocabulary 即个 website 去查即个书的规则吼。若无进一步要去学，我就去看别本书店。我会去直接用 Google define 迄个字吼 ，define 是 Google 书店的用法吼 ，define 什么字安尼 ？Puncture a small hole 这是名词嘛？我看嘛动词 ，make a puncture in something 这是拍一坑嘛 ，cause a sudden collapse of mood or feeling。OK， 就是你若忽然间你心情过 down， 就是。就变做有助的吼，你马上叫做 puncture。The earlier mood of optimism was punctured. 就是进前迄个足乐观的迄种心情，即嘛变甲足失落的吼，就是 puncture 吼。看几部嘛是无迄个抛锚的意思啊？为什么日本人甲抛锚叫做胖裤？知的人再甲我通知一下哈。但是胖裤这个音是对日本来的，然后对 Embry 书店的看法是安尼讲哈。Marino 1976年吼，3年后的版本，伊就有抛锚，伊就是我拄则念的抛锚吼，伊是用苗啦吼，读册音毋是麻啦吼。抛锚，这嘛是这就是迄个我拄则讲的空字辈尔啦吼。空字辈就是甲所有汉字的音用读册音甲读出来，就叫做空字辈啊吼。但是即种读法一般人会听无啦，因为
咱平常时讲话拢是讲白话嘛吼。除非你是较早读过汉学啊，迄种文绉绉讲话会当用空字辈来讲的即种吼。啊，即嘛即种人拢死了啊！我直接安尼讲啦，阮若讲迄运的人啊，早就死了吼。OK， 抛苗吼，我看大概有其他讲法无吼，有摆马，有摆练，有拍钉哦，这应该是，因为这是台华线顶书店的，我相信这是一般人的讲法吼，拍钉。你若是车是叫做吊车吼，过路过路是无留。我顶看无收，但是我知影咱平常时大家就讲我车过路去吼，过路就是伫边过路啦，是迄是足形象的讲法吼，足形象的讲法吼，我车过路吼，摆马即可能较古早的讲法啦，讲意思。和跋落马无啥共意思吼，摆马就是车歹去吼，物件歹去故障去啦。我咧用是安尼啦吼，因为拍钉则真正是甲伫咧船顶的讲法，就是甲钉拍落嘛，甲放咧水内底吼，拍钉。好，咱转来书店遮已经9:59，剩1分钟吼，咱个读个煞吼。12月4号，伫台湾北平约几海里的所在，迄个几海里无写吼。拍钉停泊，伫咧闽市吼，锁啊转去吼，锁啊去锁啊转去啦吼。啊，即个钉嘛失去吼，钉应该就是毛啦吼。等下小等我用台里大书店查一个啊毛。讲法，OK， 台里大书店吼有起钉吼，起钉吼，即个是读做钉，毋是钉吼，反正我读毋对音去后毋对声调去。起钉就是起毛要出棚嘛吼，伊规说就写讲就是拔苗出棚吼，拔苗出棚就是。甲毛摕起来要准备出发啦吼，起钉啊，所以拄则讲拍钉，伊就是是拍钉哟，我怎煞袂记？对拍钉吼。台华线顶书店是甲写做第七声叫做钉啦，所以我拄则读钉拍钉吼，啊，台里店是拍钉吼。起钉拍钉吼，这是台语讲法吼。铁麻字就是钉吼，铁麻字，所以即个麻就是拄则我讲迄个白话音嘛吼，就是咱平常时讲台语会讲的话，铁麻就对啦吼，铁毛啦吼，铁麻，准的毛，哦，准的苗啦吼，好。转来遮，我已经超过1分钟，歹势。12月4号，伫台湾北平约几海里的所在，拍钉停泊，暗时啊，锁啊转去，马也失去吼，风影非常大，因此决定要回航台湾来靠岸吼，毋是靠岸啦，靠岸是我拄则翻译啦，其实因是靠岸吼，台语要安怎讲？停泊靠岸，我看一下靠岸吼。有时啊拄着袂晓的词。破花的人。破花吼，破花嘛吼。有一个歌词，敢若有这个字。嘿，破花，我看一下规则，靠岸。OK， 马头准有大花。大花是台里大书店用词吼，大花。是我趁着。准大花吼，无大北花对吗？我嘛毋知，我会记你有一条歌的歌词，是哩。停泊啦吼，北花吼，停泊拄则迄个三点水一个白吼，迄个我拄则查过吼。
监理顶叫读做博第八声吼，博啊，你若讲博欢，就是博案嘛吼。我相信嘛会用诶啦吼，你用迄个汉字诶原，基本上就是博案，你会使嘛。但是我即嘛就是看，我只是想要知影讲，那平常时台湾人，尤其是你住伫海边仔人，绝对定用即种事，因是安怎讲诶？我会专工要去看因是安怎讲诶吼，学因诶讲法就对啦吼。啊，迄种讲法可能伫咧词典里顶无一定知会着吼。华文靠岸我找一下。靠岸 ，Marino 靠岸蛙岸吼，啊，拄则是讲蛙岸嘛吼。大理大词典嘛是讲蛙岸，大岸，歹势大岸吼。即拢会使啦，我相信你安尼讲，大家拢听有啦吼。不管是报岸、大岸、北岸、大岸、靠岸吼，拢会使吼。好，啊，所以呢，咱转来读迄个日记者讲吼，因此因决定要回航台湾吼，报北岸吼大岸，所以伫咧夜间回到港外约1海里的所在，距离快艇东贝尔和一个步程的即个射程的所在停泊吼。OK， 本来是拄则讲3只船吼，倒场馆要去西那，结果因为风影伤大，佫转来吼。对即天到1630年3月31日条的日志写伫中国沿海吼，就是对即天开始。所以因去遮久12个到3个4个日，当然迄当中我毋知啦吼，伊意思就是讲后刷来即4个日的日志写伫中国沿海吼，咱读到遮吼，后次回再来看吼。我感觉即故事读起来诚精彩啊，并袂无聊吼。即个史料看起来逐工拢变化吼，诚趣味吼。你若有兴趣，再喊我斗阵来读啦吼。我相信你若甲即规本的即个热兰遮城日志看了吼，你就是荷兰通啊，你就是荷兰时代通啊吼。你是台湾史、荷鲁摩沙史内底的荷兰时代通吼。别人拢比你袂过啊，莫讲别人，就是讲意思你身边所有人，你找出来无一个人会当有法度含你比拼啊吼。你敢若这读过，绝对是全台湾排伫前几顶的啦吼。好，安尼读到遮，读超过6分钟，要开讲者无？我知影即马你是咧，恁上班吼，无方便讲话啦吼。啊，对我来讲，我会当讲话就是即当阵尔吼。我另我再找一下较闲的时间来开讲啦吼。就是周末的时阵啦吼。啊，希望恁再互我建议，互我各方面的看法啦。譬如讲，我咧逐工我家己踮遮孤一个人踮遮唱独角戏安尼，你踮恁有兴趣无？恁会感觉无聊诶啥吼？做恁讲啦吼。好，啊，芭比歹势哦，我今仔日实在是临时，这是临时诶啦吼。咱煞来再来补课，再来补课安尼。好。安尼到遮啦吼，我要来关房啊！我喙焦，我忝啊，要来休困。好，再会各位，感谢好。多谢大家。好，多谢大家，我要来关房。好啊，即个空间即只吼 ，Twitter 空间即只，我无啥物甲各位。照顾啦吼，毋知各位你方便拄则迄个 Tina 离开啊吼，剩即个古线是我 invite to speak 啦吼。你若方便，你要讲几句仔话无？拍步啊，无方便就对啦，安尼就到遮我要关起来哈。我毋知你对当时开始礼拜，因为我拢无看手机，我毋知你当时开始礼拜听吼。啊，你若有兴趣，我以后开，或者是你早 YouTube 我有迄直播的，你早甲我吼小铃铛吼，甲我起个，甲我 subscribe 好啦。
以后我若开迄个直播，你知影，你就会当入来听吼。因为我有时仔拢袂记咧开迄个 Twitter 遮的即个空间哦。迄个啥 Clubhouse 迄边的房间，我是一定拢会开啦吼。好，有人留一句话，哦，无，这是我家己打即个 link。你要讲无？我无听你的声，我有听到你一寡noise， 嘿，所以你是当时入来听的，你听偌济部分啊？我毋知影你听偌济，歹势我听袂着你的声。有。我听5分钟尔啊，歹势，安尼我有录音啦，我有录音啦，你则听录音啦，我即马即关起来，你则听录音啦吼。好，你若有兴趣则听，因为我讲啊足精彩，我感觉我甲你讲啊足精彩，你来听看觅，好，再会哈，好。好，谢你哦。好，多谢。